刚才表演的曲子叫做《血染的风采》，对于我们这个年代的人都应当非常熟悉，特别是1987年的春晚由徐良和王红表演之后，当时的我还在上中学，最喜欢用笛子来吹奏这支曲子。现在心血来潮的时候，仍然会吹一下这支曲子。最近习近平访问了越南。在越南的《人民报》上发表了文章，再次提起了“同志加兄弟”的口号。我当时听到了以后呢，有一种 mixed feeling 感觉，想起2005年连战访问中国，并与胡锦涛会面，之后，台湾的陈水扁当时评论说道："说什么国共和谈？"我有一种时空错乱的感觉，我此时的心情也有一小小点点的时空错乱的感觉。习大大喜欢讲"不忘初心"，这个"同志加兄弟"看起来又像是他的某一个初心。这个说法最早始于。1963年，胡志明提出的“粤中情谊深，同志加兄弟”。由于当时中国对越南的支持，美国在越战中始终不敢越过北纬17度线，北越最终也完成了国家的统一。当然，后来由于南方派的李隼上台，倒向苏联。还有那个侵略柬埔寨等原因，中越关系开始恶化。以前不知道越南的国内还有这个所谓的北方派和南方派。当年的中国华县老人曾经说过："你们只要说中国有两个派，一个保守派，一个改革派，就是一定要犯错误嘞。"但是现在的无数事件证明。这个同一个政党内不同理念的人上台，会对该政党乃至国家的决策确实会产生深远的影响。当年70年代末期，中美建立外交关系，总设计师也提出啊，淘气的孩子该打屁股了。于是当时就在发动了对越自卫反击战。社会上涌现了大量的歌颂新时代最可爱的人的作品，比如影视方面有，高山下的花环、新兵马强、凯旋再子夜，以及最近的电影小花。歌曲方面则有月亮之歌以及血染的风采。当时能经常看到有前线战士，被邀请来做各种演讲报告。假如从事文学，我可能成为李白；假如从事科学，我可能成为牛顿。为花儿笑得可爱，为炊烟自由的升腾，为车轮狂热的飞奔，我宽厚的肩膀啊，我愿撑起这世界所有的幸福。当时我们的同学都是被这些话语感动的是泪流成河。在那个年代，越南呢被认为是一种忘恩负义的对象。如果谁在那个时候再提"同志加兄弟"，那一定会是一种讽刺。直到90年代以后，两国关系进入改善阶段。在21世纪之后呢，这个关系在持续改善。但同时呢，也有一些反复，比如说2014年的国内的一些反华行动。但总体说来，这几年的关系还是不错。在这次习近平访越之际重提这个口号，我认为还是有一定的积极意义。比如说，第一，两国具有相同的意识形态，在苏联解体之后。世界上由共产党领导的社会主义国家屈指可数，
但其中最有影响的，也就是除了中国之外，也就属越南了。越南这个国家呢，从国旗、国徽许多方面看，都像是一个微缩版的中国。政策方面也沿用了中国的许多政策，比如说我们的改革开放在越南叫做革新开放，就连国家的域名也比较接近，.cn 和这个越南的 .vn，在国际上呢，就会有许多这种相同的抱团取暖的机会吧，比如说在 APEC 期间，有吃饱了撑的没事干的记者问拜登关于这个独裁者的问题，那么就可以问他，为什么不去问越南的阮富仲或者伍文赏是否也是独裁者？第二个方面呢，与越南的这个友好合作可以有利于推动这个南海行为准则，对于那些在南海问题上与中国作对的这个国家是一个很好的这个对比。第三，在越南的和中国的会谈中，明确支持表示中国的统一，这就让人想起当年中国支持南北越的统一一样。在历史上的朝、中、越三国，中，越南是唯一的一个完成了国家统一的这个国家。一旦将来中国万不得已需要发动第四大战役的时候，国际社会一定会开始选边站。那时候就如果有越南能够站出来公开支持中国呢，那就会是比较好的。完全寄希望他们到时候会支持中国，因为他过去这个反复的历史，所以不排除会到时候再次成为这个所谓的"二五仔"的这种可能。最好的解决办法呢，就是傅莹说过的，要让中国自身强大起来。就像总设计师说过的，发展才是硬道理。1993年北京首次申奥，2000年奥运会失败以后，在回来的机场上，何振良说：“不就是两票吗？我认为了一个平手。”而团长陈希同则更是激动，他说：“真，我们强大了，谁也不敢欺负我们。”尽管陈希同后来出了事，但是他的这句话永远记在了我的心里：“等二天我们强大了，我国也不敢欺负我们。”